注意看，这几只狮子正鬼鬼祟祟地趴在沙地上，双眼死死注视着前方。当水牛群进入到狮群的攻击范围后，狮群就果断朝水牛群发起了冲锋。狮群的突然出现，瞬间就将水牛群吓得开始了疯狂逃窜，而狮群则在后方对水牛群紧追不舍。狮群的目标非常明确，那就是水牛群中的老弱病残。在一阵混乱中，很快一头跑得慢的小水牛就很不幸被雄狮给抓住了。在这危机关头，几头强壮的水牛向小水牛伸出了援助之手。在这些愤怒的成年水牛面前，即便母狮再凶猛，它也只有逃跑的份。眼看狮子还不离开，水牛群便开始对它们进行了驱赶。在如此团结的水牛群面前，雄狮也不敢放肆，只能选择暂避锋芒。